我一堆烂泥，好似一个计时炸弹，随时灰飞烟灭。我冇自尊，毫无自我价值。有时我真系唔想留喺度，感觉好难受，好迷失，唔知道下一步应该点走好。我唔知道佢点解会有咁嘅谂法，真系有啲吓人。当你爱呢个人，自然想帮佢，但系佢唔想你帮，你都爱莫能助。菲比斯喺佢嘅游泳事业上边写上咗一个完美嘅一页，18面金牌，空前嘅成功。但喺圆满事业嘅背后，佢系隐藏住一个破碎嘅童年，一个因为父母离异而破碎嘅童年。当时佢得9岁，我啲觉得爸爸放弃咗我，好似做咩都唔起劲。我唔想再花任何精力，横掂都系死路一条啫。2008年北京奥运，菲比斯嘅8面金牌，并冇打开佢嘅心结。菲比斯话：佢鄙视佢自己成功嘅形象，佢想黯然离去。6个月之后，出现咗呢张图片。2012伦敦奥运，菲比斯作为有史以来最华丽嘅奥运选手，宣布退休啦。完啦，再见啦，就咁啦，冇啦。我唔想再做任何同运动有关嘅事，我玩完啦。退休生活为佢带嚟从嚟未试过嘅自由自在。我重咗30磅，好过瘾，太过瘾啦！我想做嘅任何事都可以去做，有啲飘飘然咁。但系退休生活开始令佢沉闷。喺2014年9月30日嘅朝头早，菲比斯背弃咗佢嘅诺言。Be advised, last name Phelps, first name Michael。酒精测试显示血液酒精水平14，接近法定上限嘅2倍。菲比斯因酒后驾驶被捕同埋受检控。呢个系10年以嚟第二次。之后嘅5日，菲比斯话佢一路匿埋喺屋企嘅睡房入边。喺嗰一刻，我以为今次玩完啦，真的已经系第二次啦。我仲要俾人家有几多麻烦呢？我感觉就是不如我人间蒸发仲好啦，大家唔使再因我而有麻烦，唔使再清理我个苏州市。我冇离开我间房，冇食饭，冇瞓觉，我觉得死咗一了百了系最好嘅解决方法。路易斯同埋其他菲比斯嘅朋友，终于说服到佢去到凤凰城外边嘅一个行为康复治疗中心。去寻求协助。我发咗个短信俾我阿妈，我话我人生中第一次怕死，毫无安全感。我真系唔中意咁样。我谂，当你发现自己喺人生低落到无法再低嘅情况，你反而会开放，试图去改变，并试图走回正轨。我真系认输。喺治疗中心嘅45日。菲比斯第一次跟他的心魔搏斗。治疗期间，菲比斯得闲都会去游泳池那里游水，但是这个游泳池对一个18面奥运金牌得主来说限制实在太大了。我轻轻地游两游，就由一边去另外那边。我心想不知道做什么。菲比斯也趁机会开始读一本书，就是《标杆人生》。这本书令我相信这个世上是有一位比我大得多的，而我的生命是有目标。
以前我以为我人生的目标就是将家人带回一起。今天治疗师问我，你有没有觉得自己很失败啊？之后看了这本书，这本书在我最无助的时候给我最大的帮助。在书本里面，在治疗师的协助之下，菲比斯决定和他的父亲 Fred 重建这一段破碎的关系。在2014年的11月，菲比斯离开这个草原治疗中心，重新开始训练参加里约的奥运。3个月之后，他就向尼科求婚。很快他们就开始建立一个快乐的家庭。2016年5月5号，菲比斯第一次拥抱着他的儿子 Boomer。当我出世那一刻，可以抱住他那份感觉，令到我忍不住流出眼泪。回顾回我们曾经经历过的一切，到现在可以见到他亲手抱住我们的骨肉，这份感觉真的实在太甜了。有目共睹，我自己的仔有机会做一个美丽小 BB 的爸爸，希望他可以从我失败的当中找到他的教训。有一班在任何情况底下都支持我，都说爱我，这个感觉太好了。这段路程上有顺流有逆流，我就立下这个目标，要参加我第五届的奥运队。我更加珍惜，更加可以享受这段旅程。